张院建署上前同县长合影，我们恭喜受奖同仁，请掌声鼓励。全院注意交通事故达258件，肇逃6件，工作表现收获肯定。今天是我们彰化县警察局庆祝一年一度的警察节。那在庆祝之前呢，我们办了捐血的活动，25万cc 的这个血那捐血一旦救人一命所以我们警察也有爱心的一面。除了这样以外，我们也办了一些体育的篮球的球类的比赛除了我们警察要有正常 的这个运动休闲的活动，当然我们要参与社会的一些公益的爱心的活动。